第十七课。纯，纯字的写法是横、撇、横、横、竖、提、撇、捺、竖、横、折、横、纯。吃温，吃温，纯，纯。纯字的英语单词怎么拼写呢？ L-I-P lip 纯。牙，牙字的写法是横、撇、折、竖、勾、撇、牙、一、啊、一、啊、牙。牙字的英语单词怎么拼写呢？ T O O T H tooth 牙。蛇，蛇字的写法是撇、横、竖、竖、横、折、横、蛇、诗、阿、诗、阿、蛇、蛇。蛇字的英语单词怎么拼写呢？ T-O-N-G-U-E tongue 蛇。心，心字的写法是点儿、卧钩、点儿、点儿。心，吸音，吸音，心，心，心脏。心脏的英语单词怎么拼写呢？ H E A R T heart 心脏。